咳嗽、运动一用力就漏尿怎么办呢？生完宝宝后呢，打个喷嚏、咳嗽一声或者原地蹦跶2下都会漏尿。原来以为怀个孕就已经很难上加难了，谁知道呢？生完娃以后还要经历这些无法控制的屎尿屁啊！那么以上这些迷之尴尬都与盆底肌有关。盆底肌呢由多块肌肉组成，就像一张有弹性的网，把尿道、膀胱、阴道、子宫、直肠等脏器呢紧紧地兜着，从而维持它们的正常位置。除此以外呢，盆底肌还掌管着我们的排尿、排便和提高性质就是阴道收缩的功能。当它变得松弛的时候呢，弹性就跟着变差了，这时候网呢就兜不住了。不仅子宫、阴道会错位，我们一些生理行为也会受到影响。引起损伤的原因很多，比如说肥胖、外伤、衰老和遗传因素等等，都会导致盆底肌无力。而怀孕和分娩更是造成盆底肌损伤的重要原因。在我们怀孕的时候呢，子宫部位会慢慢增大，对周边的筋膜韧带肌肉都会产生牵拉，造成一定的损伤。最后卸货了以后呢，不管是剖腹产还是顺产，分娩过程都对盆底肌都是一种伤害。盆底肌损伤后会怎么样呢？盆底肌损伤后凡是靠着盆底肌兜着的器官都会受到影响。那么盆底肌受伤后呢，也是可以恢复的。今天给大家介绍凯格尔运动。这个运动的关键就是找得到你的盆底肌。那么你可以尝试在尿时突然停下来，感受是哪块肌肉在用力，那块肌肉就是我们要训练的肌肉群。找到盆底肌以后呢，具体怎么做呢？第一个，排空膀胱，选一个舒适的体位躺着也可以，站着也可以，坐着也可以，保持正常的呼吸放松其他肌肉，然后试着收缩和放松骨盆肌，学会有意识的保持收缩3秒，再放松3秒，每天10到15分钟每日2到3次。你学会了吗？